本地藝人謝霆鋒在央視一個節目中表示，他說自己在香港出世，本來就是一個中國人，而且已經申請退掉加拿大國籍了。香港出世就是中國人的嗎？那這些南亞裔人呢？Okay. 在美國出世的是否一定是美國人呢？低能。謝霆鋒在美國出世就是美國人，因為一出世就熟地。你這個是美籍華裔，你是說你怎樣說的嘛。謝霆鋒是接近，是說這個地球一體化。你昂首雖然都有很多人，譬如我蘇格蘭民族，我就蘇格蘭都會說這些，是但是蘇格蘭民族，我就蘇格蘭蘇格蘭民族，我就蘇格蘭蘇格蘭民族，我就蘇格蘭。